五月三十一号，中国孔子基金会文化交流团访问韩国成均馆儒道会总本部，并举行韩中儒家文化交流活动。由中国孔子基金会副秘书长刘廷善率领的文化交流团，与成均馆儒道会会,会长芮正洙、首席副会长李迅龙、企划室长孟康炫、事务总长陆彻熙。 韩国孔子文化中心会长朴红英、宣传部长全春花、韩国孔子研究院院长李玉元等韩国儒林学者进行座谈，就中韩两国儒家文化交流与合作进行了深入广泛交流和探讨。芮正珠会长对中国孔子基金会一行的到来表示热烈的欢迎，他详细的介绍了儒道会的组成和近几年所开展的工作，相信双方一定会秉持共同的理念，加紧合作，共同推动儒家文化的传播。 中国孔子基金会副秘书长、此次文化交流团,团团长刘廷善向韩方介绍了近期中国孔子基金会开展的活动。他说：“希望双方继续增进密切合作，为儒学在当今世界的传承发展做出贡献，为构建亚洲共同体和人类命运共同体做出贡献。” 李俊龙首席副会长介绍说，韩国成均馆每年春秋季节都用明代式殿礼隆重祭孔，而在韩国二百四十三所乡校的每年初一十五都会有祭孔仪式。自二零一七年开始，韩国成均馆和中国孔子基金会就开展了相关合作。相信通过本次的交流活动，能够更深入地在儒家文化、品德教育、祭祀礼仪等方面进行学术交流与合作。 此次交流达成很多共识，特别是在祭孔方面，韩国将组成三人专家小组，与中国孔子基金会相关祭祀礼仪专家进行对接，深入的开展祭孔礼乐方面的交流与合作。随行的中国孔子基金会秘书处普及传播部主任张华、中国孔子网主编王成山分别就孔子学堂、中国孔子网所开展的一系列的活动进行了发言。 下午，中韩双方在成军馆响观厅举办中韩两国文化交流活动。韩方高度重视此次交流活动。儒林人士魏昌富先生用韩国传统读书方式诵读了《赞礼告有礼》。九十多岁的崔成忠先生诵读的周敦颐的《太极图说》，声情并茂，极富表现力和感染力，得到了中方专家一致赞赏和由衷钦佩。 辛在宇和金斗浩先生分别为大家诵读了沈英庆的古汉文诗《敬浦台》和刘禹锡的《陋室铭》。中方的湖南吟诵学会副会长兼秘书长、湖南吟诵传承人曹琴用湖湘传统吟诵调为大家吟诵了《黄鹤楼》《过故人庄》《诗经·关雎》。 四川省吟诵学会会长、绵阳市非遗传承人王传文展示了中国传统礼生祭孔独祝的仪式，高声朗吟赞孔子文，并用中国非物质文化遗产唐调吟诵《礼记》选章。济南问源书院秘书长、执行副院长刘强为大家演奏了古琴曲《宜兰操》和极具山东地域特色的齐鲁情歌《渔翁》。 交流团还向韩国成均馆儒道会总本部赠送了珍贵的孔子观礼处拓本和全球祭孔大观光盘等礼物。交流团还参观了成均馆大成殿、明伦堂以及大学博物馆等。